我感觉这个伟人呢，很平易近人，他的个人魅力很好，而且他的这个思路思维很广泛，他讲的话就是能打动人心。萨马诺是老挝前外交大臣桂宁·奔舍纳的次子，退休前担任老挝国家电力公司党委书记、副总经理。奔舍纳一家与中国有着很深的渊源。萨马诺的父亲桂宁·奔舍纳是推动中老两国建交的老挝杰出政治家、外交家，同毛泽东、周恩来、陈毅等老一辈中国政治家结下深厚友谊。萨马诺和他的兄弟姐妹们曾于20世纪60年代在北京生活学习，与习近平在八一学校成为校友。2010年，时任国家副主席的习近平访问老挝时，念念不忘老同学、老朋友，在万象会见了当年绰号“小胖子”的同窗萨马诺。这也是萨马诺与习近平在分别近半个世纪后首次见面。惊奇，他还一直记得小时候那些事儿。他就说我们穿统一的衣服，一色的灯芯绒的衣服是咖啡色的那种。他跟老百姓啊，跟他所接触的人呢，都找到共同语言，打成一片。2017年，中共中央总书记、国家主席习近平再访老挝时，在万象下榻饭店会见奔舍纳家族友人。来来来，我看你还挺想啊。习近平当时说，奔舍纳家族同中国的友谊已经成为两国友好的一段佳话，是国家间讲平等、重感情的典范。你们了解中老两国文化和历史，现在又是两国友好事业的直接参与者，担当着中老友好使者和桥梁的角色。那次会面，奔舍纳兄弟姐妹个个都想要习近平签了名的《习近平谈治国理政》。后来见面的时候呢，我弟弟就说，大家都想要你的签名，他就都给签了，就通过中国大使馆给送给我们了。他说的那些东西呢，都说到了老百姓的心里，无我，他就说没有小我呢，只有大我，就为了整个中华民族，而且让全世界受益。奔舍纳一家的孩子们离开中国后，又辗转多地求学工作，但一直关注着中国，从各种渠道了解中国。你看那个中国的新闻，变化很大，真的。萨马诺说，中国不仅一步步发展了自己，还与世界共享发展机遇。说起中国共产党取得成功靠的是什么，他说，应该是民心吧，一句话，没有共产党就没幸福。